别人改装房车需要花8、9万、10多万，我改装房车只需要花1万多，并且还配备空调、采暖和冰箱。我是花最少的钱改装成还算是不错的一个房车。这期视频给大家讲一讲我究竟这1万多块钱是如何改造出现在这个样子。这款车呢是由我自己亲自设计，由我和我哥还有我爸，我们3个共同施工来完成的，用时10天时间。我改装房车的宗旨就是简单实用，像空调、冰箱、采暖这必须带的，但是像洗衣机就没有必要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只有3公斤，你像冬天水一冻，它根本就没办法洗。你像夏天洗个短裤、洗个小坎儿、短袖，你稍微搓吧搓吧就可以，在里面还占空间，而且还要很大一部分钱，而且还得需要非常大的水才能够供使它使用。还有就是太阳能板，我这次也没有安装。太阳能板呢，首先这一套系统下来就要将近1万多块钱，其次是它每天只能发2度电到3度电，这还是在太阳比较好的情况下才能发2度电到3度电，稍微一阴天，稍微一下雨下雪，它就不可能发这么多。所以说它是纯纯的一个摆设，并且它安了太阳能板，上面行李架就没办法安装。我这次呢准备是环球自驾，要出国自驾。我这款车呢也是国6的，所以说要加尿素。国外呢有些国家它没有尿素，所以我必须得安个行李架。如果安了太阳能板，我的行李架就安不上，所以就把太阳能板给 pass 掉。改装这个房车花了1万多块钱，究竟花在哪里了？这个空调2000多块钱，这个冰箱1000多块钱，就大概3000多。里面有个行车充电，这个行车充电几百块钱，500、600块钱。这个逆变器几百块钱，这个升压器几百块钱，加起来不到2000，这大概5000多块钱了。我上面这个吊顶的板子和这个侧边板子，还有这边的门上的板子，还有后门的板子，一共花了500多块钱，这加起来应该有不到6000块钱。我的床柜的板子，还有沙发的板子、鞋柜的板子和这个冰箱柜的板子，一共是花了1770块钱。他用车窗给车的，是花了450块钱，加起来2000块钱，这可能有8000块钱了。其次是这连吊柜哈，就是这个铝合金的这个护脚的板子，花了200多块钱啊。地板花了200多块钱，其他的小配件大概花了400多块钱，像螺丝啊，还有一些钉啊，还有一些其他胶啊之类的，大概花了400、500块钱，封死了。里面有一层底板和底下铺的底板，好像是240块钱，这基本上就概括所有的房车改装了。线路的话是花了大概400块钱。这个水龙头呢是我之前那个房车改装的，我的理论就是能用就用，它虽然掉点漆，但是不影响使用。水龙头也是之前的啊，都没有换，还是用之前的。这个往上升的这个桌板子也是之前的，也没有花钱。其他的东西就是这个电瓶了，电瓶它算是半买半送的状态，然后大概是要全新的话要1万多块钱，我只需要花几千块钱。这就是我改装房车大概花了这么多啊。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什么呢？忘了，就是这个龙飞兄弟的采暖。这个采暖花了1000多块钱，但是这个采暖呢，像小多、子安和炮哥，上次我们去俄罗斯去漠河，他们都是用的龙飞兄弟这个采暖。这款是在高原还是高寒地区，它不影响使用。像我在俄罗斯，我那个采暖就直接冻废了。我的采暖是装在了副驾驶，是装在副驾驶。它不光省音，而且还省电，最重要的还省油，噪音还小就这几个点这就是我改装房车花了这么多钱，也是我改装房车更新了这么多设备空调冰箱，还有就是采暖这里面还有一个这个气，他们一般弄这个气
是需要花大概4000块钱，我只需要花100多块钱，能显示电量就可以。啊，我是能省就省啊，大概就这么多。像再说一下啊，像他们做吊柜的。这一个加那一个加这个就需要花4800块钱，多的要6800，但是我的成本，它是24公分乘以2.4米，然后呢2块加上1.2米乘以24，一共不到1块板子，一张板子180，加上那个铝合金几百块钱，但是它要4、5千块钱，啊，这沙发这一个要2000，这一个要2000，那个床要4600，加起来要8000多，但是我只加上这个我才花1000多，啊。我是能省就省，虽然没有别人做的那么好，没有别人做那么细。你像这些角落这些位置，这位置，但是我该有的空调有了，就是能让我在里面舒舒服服的睡一觉啊。虽然没有做的那么细，但是对于我来说可以了。给大家看一下整体的效果啊，简单大方省钱。像吊高顶得需要花2000多。我这几个板子才花了100多块钱，加上灯90多块钱，200块钱。大家感觉花1万多块钱改成这个效果还不错的，给老弟点个关注，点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感谢。